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Go Markets 盘前解析。今天是2021年1月28日，我是 Go Markets 分析师 Coco。昨天晚上，美联储声明对经济复苏的担忧，包括对美国刺激计划未来带来的压力，美元昨天晚上出现上涨，黄金价格跌破1850美金关口，目前报价1841美金。同时，澳币对美金也跌至近一个月的新低，目前报价0.766。油价方面，尽管美国原油昨天晚上意外库存大减，但是由于对于经济的疫情受到的影响，经济的担忧，导致了昨天晚上油价出现了涨跌互现的情况。其中，美国原油期货上涨，目前报价52.6美金；布伦特原油期货下跌，目前报价55.8美金。股市方面，美股创下三个月来最大的单日跌幅百分比。其中道指下跌2%，标普受挫2.57%，纳指收跌2.61%。其中波音大跌近3%，成为道指最大的拖累者之一。那本周大盘股也纷纷发布了最新一季的财报，其中得益于全球的远程工作和学习的影响，微软在公布业绩之后一度上涨3%，最终因大盘拖累的影响，仅仅收高0.25%。特斯拉公布 Q4 的业绩财报之后，每股收益差于预期，但由于营收好于预期，但是还是出现了盘中下跌近3%的情况。苹果股价在公布业绩之后也出现了下跌。另外一家游戏公司 GameStop 在过去仅仅三个交易日中上涨接近500%，上演了史诗级的散户轧空事件，目前报价347美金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我们的频道记得点赞关注并且收藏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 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。